时序入冬，黑暗降临，生活中的劳苦重担，使人的心灵忧愁枯干。但神以特别的方式，将他的爱彰显出来，借着父怀中的独生子，如同明光照耀。救主就是亮光，生命的真光，它光照我们内心，带给我们喜乐。求主来充满我空虚的心灵，洗去我的软弱，洁净我的生命。我心呼求你，我心呼求你。主啊，求你来，我的生命要有亮光。